大家好，这里是小陈说汽车，我是小陈。我身后的这台车机构反应，行驶的时候轮胎有异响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刚才我们已经检查完4个轮胎了，只有这个轮胎有异响。我们来做一下叮叮声音，看是哪里问题。可能是刹车片薄了，我们把轮胎拆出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把轮胎螺丝外盖拿出来，我们再把轮胎拆出来。我们把轮胎拿下来。现在我们把刹车分泵拆出来，再看一下刹车片怎么样。现在我们开始拆刹车分泵螺丝。现在我们把那个刹车分泵压进去。现在我们把刹车分泵拿出来，再把刹车片拿出来。刹车片我们已经拿出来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刹车片的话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再转一下，看还有没有异响。还有异响，说明不是刹车片的问题。我们再检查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这个底片摩擦到了。底片我们也检查完了，没见有摩擦到的地方。我们已经找到原因了。你看一下，这里面是进石头了。这进石头的话是很少见的，这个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大一颗石头。刹车片我们装进去了，现在我们把那个刹车分泵装进去。把刹车分泵螺丝扭紧。现在我们把轮胎装回去，把螺丝带上面。现在上紧轮胎螺丝。把那个轮胎螺丝盖装回去。这台车经过我们的检查与维修以后，异响已经排除。导致这个异响的主要原因是刹车盘里面进了石头引起的异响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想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请点赞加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